妈妈一定要学会的。8道椒盐美食，最后一道绝了。第1道，注意看，把五花肉放进啤酒里泡一泡，出锅就是一道楼下饭店排队都要吃的美食，皮脆肉嫩，比龙肉还好吃。买了3条五花肉，花了我18块。先把五花肉放啤酒里泡一泡，因为啤酒中的蛋白酶可以软化肉质，煎起来才能嫩滑不柴。空完打入2个我下的蛋，搅匀打散。我每天都在分享好吃的家常菜，麻烦您点个小红心支持一下我吧，非常感谢。泡好放姜葱蒜，少许蚝油提鲜，适量椒盐粉，再加1勺花生油，用我的左手给它涂抹均匀，腌制10分钟，再放入1大勺淀粉，继续涂抹均匀，裹上粉，油热下入腌好的五花肉，一定要开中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滋滋冒油即可开吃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这样做的椒盐五花肉，咸香入味，外焦里嫩，好吃又不腻。学会了你也动手做给家人尝尝吧。第2道，真没想到土豆还可以这样做，这是我见过土豆最好吃的做法，焦香美味，特别好吃。首先树上摘的土豆切成滚刀块，水开上锅蒸10分钟，碗里打入1个我昨晚下的蛋，搅匀打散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他会默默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可爱善良，还非常的有爱心，不像有些人看他就走，一点爱心都没有。锅中油热下入土豆，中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。调味放入半袋这个大家都说好吃的蒜香椒盐粉，撒上韭菜段和洋葱丝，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焦香美味，非常好吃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3道，小朋友假期在家，宝妈们一定要试试这个椒盐大虾，焦香酥脆，好吃又解馋，一口一个真是太好吃了。买回来的大虾剪去虾头，去掉虾线，再从背部划上1刀更入味。处理好的大虾加1大勺淀粉，抓至每一个大虾都裹满淀粉，油温6成下锅炸。我每天都会分享简单的家常美食，您就留个关注吧，以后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炸至金黄酥脆，另起锅下蒜末炒香，倒入大虾，撒上椒盐粉，再来点洋葱、青红辣椒末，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了。想吃你也在家试试做吧。第4道，加注意看，这是最近网上很火的热门菜品——椒盐猪扒，酒店里卖一盘128，自己在家里做只需几块钱，关键看一眼就能学会。5块钱1斤的梅花肉，切成1厘米的厚片，然后浸泡到啤酒里，因为啤酒的蛋白酶可以软化肉质，这样煎起来才能鲜嫩不柴。空碗里打入2个初中毕业的鸡蛋，搅匀打散。不知不觉已经分享了888道家常菜教程，最近一直也没能得到你的小红心，真的是太惨了。这个视频您就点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辛苦您了。泡好的梅花肉放葱姜丝，1勺生抽，少许的蚝油。好吃的关键就是放1袋这个调好味道的蒜香椒盐粉，接着用我的手抓匀腌制30分钟，最后加1小勺淀粉，半勺食用油，这样口感会更加酥脆。锅中油热，把猪排下锅煎，全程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酥脆即可出锅。切的时候一定要忍住口水，因为实在是太香了。喜欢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第5道，真没想到土豆还可以这样做，这是我见过土豆最好吃的做法，焦香美味，特别好吃。首先树上摘的土豆切成滚刀块，上锅蒸10分钟，碗中打入1枚我昨晚下的蛋，搅匀打散。有些人喜欢安静的看视频，但是他会默默的点个赞，这样的人可爱善良，还非常的有爱心，不像有些人看看就走，一点爱心都没有。油热下入土豆，小火慢煎，煎至8面金黄。调味放椒盐粉，最后撒上韭菜段和圆葱丝，最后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，焦香美味，非常好吃，你也收藏做起来吧。